同学们好，今天我们学习园林树木的生态学特性。本节内容包括园林树木的生态学特性的概念和气候因素。园林树木的生态学特性是指园林树木对环境条件的要求和适应能力，这些对树木生长发育有影响的因素称生态因素，包括气候、土壤、地形和生物四个因素。每个因素又包含许多的因子，如气候因素包括温度、光、水分、空气、风等因子。树木生长发育必不可少的因子称为深层因子，如光、温度、水分、空气等。首先学习气候因素。一、温度。三基点温度是园林树木生命活动过程的最始温度、最低温度和最高温度的总称。在最始温度下，园林树木生长发育迅速而良好。在最高温度和最低温度时，园林树木停止生长发育，但仍能维持生命。超过最高温和低于最低温，园林树木受到不同程度的危害，直至死亡。一、低温的危害。冷害和冻害分别指零上和零下低温造成的伤害。霜害，由于霜的出现而使树木受害。冻局，土壤结冰及解冻导致树木上举、根系裸露和树木倒伏。冻裂，昼夜温差导致树皮纵向开裂。冻害，土温过低和结冰，树木根系吸水少或不吸水，而引起树木干枯死亡。二、高温的危害。大于40摄氏度，蛋白质变性；大于50摄氏度，生物膜结构破坏等。皮烧，指温度升高，特别是温度的快速变化，而引起树木组织的局部死亡，主要是光滑薄皮树种、错失土白。根茎灼烧，高温表土灼伤幼苗根茎，错失遮阴和碰水降温，破坏水分平衡。蒸腾作用加强，树木枯死致死亡。破坏光合作用和呼吸作用的平衡，呼吸作用大于光合作用，树木饥饿受害。抑制氮化合物的合成，氨累积过多，有毒物质积累。二、极温。活动极温，所有高于生物学零度的日平均气温的总和。生物学零度即树木生长发育的最低温度和下限温度。温带地区常为5摄氏度或6摄氏度，亚热带地区为10摄氏度，热带地区为18摄氏度。有效极温，日平均温度减去生物学零度的差值的总和。三、园林树木的温度适应类型。最喜温树种，如香蕉树、椰子、木棉、红树等，在年平均温度20至30摄氏度范围内都能正常生长，又能组织低于10摄氏度会受到轻微寒害。
小于五摄氏度出现枯烧、黑斑，低于零摄氏度严重冻害。喜温树种如杉木、马尾松、毛竹、油茶等，只能在温暖地区生长。耐寒树种如油松、刺槐、毛白杨、苹果等，能忍受低温的树种。最耐寒树种如罗爷松、张子松、红松等，耐寒力极强的树种。二，光。光是园林树木光合作用的重要因素。一，光子。红晨光是被叶绿素吸收最多的部分，蓝紫光也能被叶绿素、类胡萝卜素所吸收。绿光为生理无效光。平常我们看到的植物叶片之所以呈绿色，是因为不吸收绿光而将其反射。二，耐阴性。是指园林树木忍耐比阴的能力。喜光树种是指凡在壮林和壮林以后不能在其他树木的树冠下正常生长的树种。耐阴性树种是指凡在壮林和壮林以后能在其他树木的树冠下正常生长的树种。中等喜光树种是指介于喜光和耐阴树种之间的树种。许多树木在幼苗阶段需要一定的比阴条件，随年龄的增长，需光量逐渐增加。三，水分。水分是决定树木的生成、影响分布和生长发育的重要因素。水分经由土壤、植物、大气形成循环，即 SPAC。 耐旱树种能在土壤干燥、空气干燥的条件下正常生长，如相思树。这类树木根系发达，也常退化为膜植或针刺型，和一面具有厚的角质层、蜡质及绒毛等。喜食树种是指能在低湿环境中生长，在干旱条件下致死和生长不良，如红树。这类树木其根系短而浅，在长期水源条件下树干颈部膨大，具有呼吸根。终身树种介于两者之间，既不耐干旱又不耐低湿，多生长于湿润的土壤中，大多数树木都属此类。许多树木对水分的适应性很强，在干旱和低湿条件均能生长。一些树木对水分的适应幅度比较小，既不耐干旱也不耐水湿。四，空气。园林树木光合作用时吸收二氧化碳，呼出氧气，呼吸作用时吸收氧气，呼出二氧化碳，但以释放氧气为主。据统计，以公顷长芦阔叶林、罗爷阔叶林和针叶林每年可分别释放氧气22吨、10吨和16吨。大气污染对园林树木有危害，危害程度与污染物类型、浓度和树木类型相关。园林树木也能吸收阻滞过滤大气污染物，具有降解、阻滞、降噪等净化空气的作用。在一些排放有害气体较多的工厂，必须选择
抗性强的树种，而不能选择抗性弱的树种。五，风，风对树木有利的方面，为风媒树种传粉，风波树种传播种子，加速氧气、二氧化碳和热量的交换，稀释污染物浓度等。风对树木的直接影响包括机械损伤、吹折主干、形成偏冠、偏心材等。间接影响，旱风使空气变得干燥，增强蒸腾作用，使树木枯萎等等。树木有防风作用，营造防风林能降低对树木及人类的危害。一些树种在孤立的状态下抗风力是很差的，但成片营造增强了这种能力。同学们，今天学了园林树木的生态学特性的概念和气候因素，再见。